我会有反思，然后反思，然后希望以后可以更好。OK， Thank you。好。Hi guys, it's my birthday today. Not 27th birthday, and yeah, official 27. 首先想说一下感谢我爸我妈。First thing I want to say is thank you to my parents. Thank you so much for having me 27 years ago. 感谢我爸妈27年把我给生出来。感谢爸妈，然后也感谢你们，也感谢你们。Thank you to you all at the same time. Yeah.谢谢你们，谢谢你们支持我跟爱我，喜欢我的音乐，喜欢我的作品，谢谢你们。Yeah, 然后谢谢你们喜欢我的发色 ，I know， 我知道你们自己肯定是在自己私底下跟朋友讨论的时候，肯定有讲到这个话题，我都听到了，谢谢。And yeah, you.哦、oh, ，我最近发了一首新歌，叫也不是最近了，两天前发了一首歌叫 LMLY。I just released a song two days ago. It's called LMLY, Leave Me Loving You. And 你们没有听的话，你们也可以去听一下。If you haven't listened to it, check it out. Yep.你们喜欢 LMLY 吗？还 OK 吗？谢谢。你们有分享给你们的朋友们吗？你们是不是现在觉得我一个人在这儿？是不是？在 camera 的后面有一千个人，有一千个人看着我，就是你要有多尴尬吗？有。From this perspective right now, you think I'm alone, right? But behind this camera, there's like 1,000 people. Not 1,000, but like 20, 30 people just standing and looking at me like this. It's awkward. 我调一下这个，调一下。好，那哇，正式聊一下，好，所以呢，我呢，现在呢在上海 ，I'm in Shanghai right now， 在工作，然后也同时就快。搬去北京了，然后爸爸妈妈也在，然后昨天也是团队跟我说，团队给我的一个惊喜，所有我的团队跟我的好朋友们给我的一个惊喜，昨天突然之间晚上跟我说，哎，要去开会了，有一个地方要去开会，然后也要接上你爸妈，然后我说，哎，你接我爸妈去开会干嘛？然后其实已经知道他们有在搞东西了，所以也非常感恩我的团队，帮我准备了这一次的一个 surprise， 一个惊喜给我，感谢他们。Yeah, I was just talking about yesterday. We did celebrate. My team Wang, the whole crew member, they surprised me with a party. There were my friends. There all the staff member.My parents, they were all there. And it was a surprise because last night they were telling me, oh, at 11:30 you have to go to a meeting. I'm like, what kind of meeting? So I thought it was a real meeting.
right? But then they said, yeah, but we have to pick your parents up, like pick up your parents. I'm like, why would you meet my parents in a meeting? So that kind of gave it off a little bit. I was like, I know what you guys are trying to do. And yeah. Surprise party, thank you. 谢谢你们 surprise party. 然后就快去北京了。然后北京的家呢我也没有看过。一直以来设计都是通过科技的，因为科技蛮发达，现在都是通过digital, 都是通过聊天软件去沟通所有的设计跟执行的。但实体呢还没看过，所以呢我也非常兴奋，然后也非常兴奋可以看到我爸妈的家。因为就住在上下，我们住在上下同一个楼里面。然后迫不及待是吗？迫不及待。Yeah, so I was saying, I'm moving to Beijing, and the house that I prepared for me, myself, and my parents, I still haven't, you know, get a chance to see it in real life yet. All the communication for the interior designs, it's all done by internet. So I can't wait. I can't wait to go and check it out in real life. I'm gonna be living with my parents. Not in the same house, but like different floors. Yeah. I can't wait to go back. Go check out my house. Yep. 然后呢，你看，这个是流程啊。我看一下流程，因为我有太多的东西想跟你们分享，但是要整理好。所以呢，听完工作人员呢帮我crew member 帮我准备了这个流程。然后我也是现在正式就回来了，回国了。然后也以后现在开始也更多的重心会大部分百分之就现在就会全心全意的发展我个人了，然后也会全心全意的更多的时间更多的时间在国内了，然后也更多的机会跟你们见面了。 Yeah. Like I was just saying, what was I talking about? I forgot. I'm in China right now, and from now on, I'll be more focused on my individuals as an artist, as a solo artist, and I'll be spending a lot of time in China. Yeah, my family's here, and yeah. 好，这个时候又要去看一下流程喽。안녕하세요여러분안녕하세요네여러분스니오늘공식적으로27살이에요한국에서는28이겠죠근데는국제나이로따지면은27살입니다네오늘지금은상해에있고엄마아빠도여기있고여기서일하고있고한 2-3 주있다가다시북경갈예정이에요왜냐면집이거기에아직제실제로본적이없어요집은실제로왜냐면여태까지는계속그단톡방에서뭐인테리어디자인같은거다인터넷통해서이렇게소통했어요실제로한번보고싶네요그엄마아빠집이랑저의 집다보고싶어요궁금해요디자인은다했는데실제로보고싶어요 yeah. 그리고엄마아빠랑같이사는데뭐같은집에서살지않아요그위아래층이에요위아래층
그리고이번연도부터그본격적으로자기솔로활동더집중할예정이요네냉냉냉어제그파티있었는데파티파되게서프라이즈파티였어요어제는왜냐면그어제11시반쯤에회사분들이저한테어야잭슨너회의있대회의있다고해서그럼내가어이상한데11시반에무슨회의아그래갖고가야된대그장소그래서그럼전화로하면안되냐뭐미팅실잡아서뭐거기서회의하면안되냐고안되네꼭거기가야된대근데솔직히티났는데뭘때문에티났냐면중간에나보고아부모님도데리러가야되는데그래서내가아니미팅하는데무슨내부모님왜필요해근데거기부터사실좀의심했어좀티났어그러다가팀웨잉식구분들깜짝파티해줬습니다네좋았습니다감사해요사와디캅사와디캅봄피잭락캅 Today my birthday luck up yeah I'm 27 I'm still P Jack okay I'm getting more P Jack every day okay 턱훈수수카턱훈수수카상海话来哎今中午三年你也切死你也切死三年真的崩溃是就啥时间上海话怎么说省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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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垮吧估计太垮了嗯也确实三年啊那么爸爸在那黑那张黑切过了那么烫了切过了他的这个鼠年呢我不用再重新解释一遍了吧不需要广东话廿七岁生日今日好多谢爹哋妈咪廿七年前俾我呢个生命之后又同时亦都好多谢你哋所有人支持我同埋中意我嘅作品我都会继续努力嘅 OK 够了你们这什么话什么话什么话OK OK 我回答一下你们的问题你们有很多东西问我是吧我跟你们说一下 LMLY 的创作过程吧长话短说一点因为我也要用也会用不同的语言去解释长话短说说一下就是其实呢是跟 Pretty Please 同样的一个 concept 一个主题不过它的内容是不一样的它的故事也是不一样的而且它拍摄的方式也是不一样的拍 Pretty Please 拍摄的时候更多的是像一个音乐剧跟音乐剧的一个方式去拍的然后然后呢 LMLY 呢是更多那个镜头那个机位 angle 那些角度都像都是跟着一个电影的一个模式去拍的但是我们拍摄的手法呢是用现代的为什么我这样说呢就在一开始你可以看到进厨房的时候然后穿越那个人穿越那个火然后再到我的碗然后再去那个 transition 这个路线呢其实我们是使用了那个Raystron 就是无人机嘛叫是吧拍摄的那个 camera 的无人机去拍为什么要用呢是因为我想要最粗糙的路线去把这个这个范儿是叫范儿吗就是那个感觉把那个感觉展示出来所以它 LMLY 是一个用现代方式去拍的一个 no 是一个电影角度
但是拍摄的手法是现代的，用现代的方式去拍一个八十九十年代的港片电影，这样理解会比较简单吧。嗯，然后想说的一个内容就是，如果你真的心爱一个人，你喜欢一个人，我希望你能让对方知道。嗯， Don't leave me loving you. Yeah. Hi guys. I was just saying about LMLY, my recent release. The fun thing about this is, pretty please. It's more shot in a musical and musical way. Well, pretty please and LMLY, they're still in the same time zone, but it's two completely different story. It's still love story, but it's different. The content itself is different, and the way we shot it is different. So for Pretty Please, it's more musical, like I just mentioned. But for LMLY, it's more like a movie, cinematic, a way. But the technique, what we used is more modern. We use like a modern technique to shoot 80s and 90s Hong Kong Chinese movie. Yeah. Do you guys get it? And one of the shots in the music video is when you enter the kitchen, we actually used a race drone. We used a race drone. Usually people use drones outside, like normally. Me and James decided to, hey, why don't we use it indoor so that we can capture all those raw and raw movements, you know? That, like a normal, raw movements that a normal steady camera couldn't capture. Yeah, we wanted more raw footages. Yeah. Yeah! 안녕하세요, 여러분. 제가 무슨 그 제가 최근에 나오는 신곡은 LMLY거든요. 그 여러분 들었어요, 혹시? 안 못 들었으면은 한번 들어봐 주세요. 사실 그 뮤직비디오 찍었을 때 그 전 Pretty Please라는 노래 같은 컨셉인데 근데 찍는 그 방법이 달라요. Pretty Please는 좀 더 뮤지컬한 기술 방법 그렇게 그런 식으로 찍었어요. 근데 LMLY는 조금 더 영화 같은 각도 찍었고 조금 더 뭐라 해야 되죠? 현 modern 좀 더 요즘에 뮤직비디오 찍을 때 그 기술 갖고 옛날 홍콩 영화 각도 찍었어요. 어떻게 설명해야 될지 모르겠습니다. 여러분 죄송합니다. 죄송합니다. Okay. Gosh. Yeah, but hey, yeah, 就是最近 LMLY。希望你们会喜欢，然后你们没有听没时间听的朋友们，你们也可以有时间听一下，然后也介绍一下给你的朋友，然后也分享一下给你们朋友。LMLY, if you guys haven't checked it out, please go check it out and let your friends know. Yep. Let your friends know and. 对我一直在说，今年可能要出四十首歌，但是对的，是事实。不过，这四十首歌，我的意思是，我有参与在这个歌曲里面，也有可能是合作曲，也有可能是不同的 project， 也有可能是，我个人，这样的一个逻辑，四十首 ，40 plus songs this year， as I said。I'll be releasing a lot of songs. It could be like projects, it could be like collaborations, it could be my singles, it could be my album. Like, so everything added up together, it's around 40 plus tracks. Yeah.
Tinman 的新计划， Tinman 的新计划就是Tinman 的新计划，音乐，然后fashion 那边， Tinman design 那边也会有。然后其实就是做一直以来我们做的，不过更丰富一点，因为今年开始有时间了，有足够的时间了。有点乱呢、哦、有点乱呢、哦、说的话有点，我不知道自己一直在用不同的语言说的时候有点不知道自己在说什么。好、哦、我读一下你们的留言，跟你们来展示一个跟你们来做一个互动吧。嗯，哦、oh, no， 妈妈不在旁边，别担，她不在旁边，她在酒店。哎呦哎，有什么？今年开演唱会嘛，目前我当然想开，但这个也要看天时地利人和，你知道吗？所以目前为止还不知道，不是那么确认。27岁了，第一感觉是随着年纪的增长，我觉得只是年纪，只是数字在增长，但我就感觉还好，也没有什么，可能一年比一年的身体的机能功能在下降，所以就是这种时候要注意好自己的身体更健康，注意好对吧？每天有适当的运动，一个礼拜有有氧运动啊什么的啊，然后也要吃好的，吃好你的每天的保健品，就什么维他命，吃的不要那么油腻，然后多吃蔬菜，然后 手指好了吗？手指还好，就这样呗。因为最近去拍片了，然后就看一下，怎么着呗。所以我也不知道，但目前为止还好吧。你这样看也不会觉得不太不行。我这样说完以后，你们每次看我都会看我的手这样奇奇怪怪的，是吧？但还好，目前为止。但我不知道，可能要去听医生那个报告还没有出来，所以可能下个礼拜出来的时候再去看怎么处理吧。听闻会出女装吗？其实我有一个大胆的想法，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不能说。就我们当然我们每次有一些想法的时候，我们都会内部讨论，但是你要说，我其实是想出的男女装的，我可以直接就说了嘛。好，后面已经说了，好，那不说。什么？清唱《Leave Me Loving You》。Don't leave me loving you, whatever you do. 停止。哦，我跟你们说一个好有趣的经历。我近一个月隔离结束的时候，我胖了8公斤，我最后隔离出来的时候是68公斤，我吓死了。然后就哇，怎么减，整个人水肿不行了，肿的不行了，就是，然后我就拼命的去跑步，然后去运动，但也觉得头一两天呢特别难受。为什么呢？就怎么跑怎么出汗，怎么去那个桑拿
我觉得那些汗跟那些肥没有，就觉得整个人塞住了，塞住了，不通了。嗯。但是坚持坚持这样做做做到现在，现在又减下来，现在减到62、63。嗯。我说了这么有趣的事，你知道我现在多尴尬吗？我说了这么有趣的事，然后后面所有的脸都是。你看，我跟你们在互动，跟你们在聊天，我知道我应该专业一点，就是只 focus 在我们的频道里面。但你真的，你在我的立场来一下，你真的无法无视后面1000双眼再这样，你明白吗？太尴尬了。会养狗狗吗？我真的想养狗狗的，但是我自己都养的不是那么好，还养什么狗狗呢？我觉得要养狗狗的话，你是要需要责任的。Hi guys, let me see, let me see.Hey guys, what's up? Happy birthday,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so much for all the blessings, and thank you. Yeah, I'm seeing you guys. Thank you for all the birthday comments, I love you guys. And please stay safe, take care of yourself, and I released a song recently called, not recently, 2 days ago, called LMLY.If you haven't checked it out, please go check it out. I love you guys. And let me know what you think about it. Yeah. 안녕하세요여러분我这样做你们会不会觉得是卡了，网络卡了？啊，严重的警告你们，后面不要用这么尴尬的眼神再看着我，要么就别看我。2021年必做的三件事，第一件事，发更多的音乐作品。第二，不断在 Team Wang Design Fashion 这边，或者在Team Wang Records 唱片这边这个音乐这边，我都希望可以尽能力做，给到你们最好的。作品吧，嗯。第三，没有第三了，就是这。第三，希望大家都健健康康，我爸爸妈妈健健康康，我健健康康，希望我整个 Twin One 团队健健康康。希望，对，身体还是重要的，嗯。然后，希望整个 Twin One 都越来越好。希望在这个 camera 后面，很尴尬的在看我的这么多人，你们也。注意身体。Oh man.
我今天直播是有时间规定吗？我这里是有时间规定吗？没有啊，那我就不走了。哇哈哈，就不走了，再这样，这可以创一次那个吉尼斯记录吗？48小时，或者直播到我明年生日。Yo, can I just stay live until like my next birthday? Like full year?Can I put you in my pocket? No, you can't. Wang Jackson, 최고. Wang Jackson 은뭐예요? Wang Jackson. 에我可以不好意思可以去一下洗手间吗？啊，不可以啊，没礼貌是吧？不好意思，专业一点。但是这是人体的反应，所以我也 sorry。 肯定会有人说，哎，你直播之前你不会先去啊？ Right? I know. 但是 never mind, 没事，我们等会儿真的需要的时候跟你们说。Do you guys have any questions that I can answer? Okay. 其实呢，哎，这是什么呢？我想看一下，这是为什么准备了这个给我？有人可以回答我一下吗？一个围裙变五折 ，why is this here？ 这是为什么准备？粉丝的提问、嗯，什么样的提问？你要把他抓上来。我要把他抓上来。你要看，是抓娃娃机。啊？是抓娃娃机。我知道，嗯。不行，再关在底下。啊。哦、嗯。你抓上来不就好了？抓上来了。Okay, fine. Let's not ruin all the fun. Okay. 哎，这个是有电的，是吗？啊，你们没有充电。啊 ，OK, got it. 投币。啊，要投币啊。我知道的，不要动。你们可以有灵魂一点吗？看一下是什么啊？这是问题啊。对问题。Okay, let's see what kind of questions. Okay, let's see what kind of questions. 啊，什么时候办演唱会？刚才说过了，我也特别想，但是这个天时地利人和不是说你想就可以的啊。但如果你们愿意，我唱给你们听。嗯，谢谢。然后又要来一次了。嗯，对。投币。啊，又要投币啊。Oh.
好，我知道了，是这样的。脾气不好的人玩这个，too easy。要到时间了。啊？说什么？要到时间了。到时间了。太容易了，你这。哎，你看，他这个声音鼓掌还比你们大声，你们人几个？现在三十几个。有没有三十个的？一千多，一千。想问王健现在的心态跟以前相比有什么变化？哪一瞬间让你觉得特别幸福啊？嗯，当我的作品被喜欢的时候，被认同的时候，然后也当你们很喜欢我的音乐的时候，然后当你们支持我的时候，然后突然之间聊得特别认真了，突然就变认真了 ，sorry， yeah， 但有你们也很幸福，很幸福是，你们也是从我第一天开始就最懂我的人 ，yeah， 又要投币啊，你看这个多，这才是公平，你明白吗？其他的你去其他的店里面的这种，它这个爪没力的，你明白？哎，抓到了，抓到了，抓到了，你明白？每次都是抓到了。好，最后一个，看一下。听闻 design 会出其他颜色单品吗？真的好喜欢。感恩派对上粉红色工装裤和粉色毛线帽，那个不是产品，那个是我只是我穿我自己想穿的衣服，上面加了个听闻而已，那个不是卖的，对，非卖品。然后听闻 design 的逻辑是这样。每一个 collection 呢是 cookies， collection means cookies for us， OK， 然后 collection 中间会有一些 sparkle， 就是彩蛋，你不会就是像烟花一样，你不会猜到我们做什么的。然后那个彩蛋的标准也是可以是任何颜色，可以是任何单品，嗯，但我们的 sparkle 通常都是会是限量的。So what I was saying is for Team Wang Design, we have collection and we call it cookies. And between cookies, we have something called sparkle. For all the cookies release, it's all according to the brand DNA and original flavor. Yeah, and then in sparkles, it could be any color, it could be any products, it could be collaborations, it could be like just crazy things that you can never expect. So, and it's always in limited edition. Yeah. Yep. 好，我再投一个吧，再投一个。这到底是为什么突然之间这样要玩这个？啊，因为粉丝朋友们喜欢我看我，你看 ，OK， 粉丝朋友们，王哥，你头发为什么那么多，还可以分出去？哎，还可以分出去做假发，我没有啊。很漂亮的脱头女孩表示怀疑，请问头发怎么保养，用什么洗发水？
没有哎，我只是因为我的发型老师特别爱护我的头发，然后 Mr. Chun 是我的发型老师，他特别爱护我的头发，然后我染了以后，他会用很多的护理帮我去护理我的头发。我也不知道这个问题应该问我的爸妈，因为他们的头发也蛮好的。好，还有呢？听问会出手势吗？可能在 Sparkle 吧，因为 Sparkle 里面是充满了任何无限的可能性的，所以 ，Yeah。作为隔离了很多次的人，在期间学会了什么技能，又有什么心得？也没有很多次吧，三次，对，三次。什么学会什么技能？其实还好，就每天还是这个循环，就是起床，然后要么就是运动，运动完了，然后吃饭，然后吃维他命，然后就可能录音，然后就打电话会议，打电话，不同部门沟通，说一下问题，怎么解决，然后就结束。Hey guys, skirt. Hey, thank you guys for wishing me happy birthday. I'm blessed to have you guys. Please take care of yourself. And yeah. 여러분, 지금 몇 시지? 한국 시간은 여기보다 한국은比这里慢一个小时，快一个小时，忘了，快一个小时。오, 여러분 지금 10시네요. 快一个小时对吧？快一个小时，快意思就是现在已经是10시了。10시네요, 여러분. 만약에 졸리면 그냥 이거 키고 잠들어요. 제가 여기 있을게요. 신的专辑会像 Mirrors 一样出周边吗？或者实体专吗？我不知道，我也是想快点出实体专辑，但是这个我也不知道有没有这个可能性。 周边呢？周边我目前还。 没确认，因为还有点时间。好，最后一个了，有没有影视方面的计划？今年吗？今年好像目前为止还没有，明年可能。 好嘞，谢谢这个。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Jackson. Happy birthday to you. 爸妈吗？对，妈妈送的这个，传啊！哇，上面有字，但不知道会不会读。哇，我妈自己亲自写的。对，爸妈写的。
们读一下。你们读一下。엄마아빠준케이크예요선물해준케이크 the cake from my parents. And then they wrote something on it, and it's so hard that I don't understand it. 이거너무어려워서어떻게뭔뜻인지도잘모르겠다我唯一看得懂的就是 Happy birthday to our dearest little baby mom, mommy, daddy. Thank you. 谢谢。然后这个船啊，这个是叫我们来分析一下。展翅，鸿雁，哎，鸿图飞。我猜一下什么意思啊？就是你用，你长了个翅膀，然后笑什么？你长了一个翅膀，你周围飞的。就是你很霸气的在这样飞，是的呀，是啊是啊是啊，哎呦喂，那个，第二个是风顺到彼岸，风顺到彼岸，风顺到彼岸就是顺顺利利到了那个原崖嘛，到你的目标，就是顺顺利利的到的目标，对对对，到你的目标。I'm getting it, guys. I'm getting it. 考我。康健，是不是印错了？没有。是健康啊。康健健康啊。康健也是可以这样玩的。古文。好，古文。康健成失守守，福盛福寿啊，福寿啊，福寿年年有。哦，我知道，福寿年年就是每一年都 lucky， every year lucky， it means every。哦，这个这里的朋友们看不到这个啊。福寿年年有是吧？因为等会，我要 move 一下，我要换一下，嗯，这样看到吧。康健成福失守，就是健健康康嘛。嗯，对，是啊。那就说健健康康不就好了？肯定要有文化嘛。OK， 妈妈有文化，好吧？他这么有文化，都会年岁金，哎，昭贺，爸妈祝生辰。OK， 爸妈祝我生日快乐。对对对 ，Right， 这个我懂吗？And then, 喜乐享儿福，爸爸妈妈过着就享我的福，享我的福，万事乐融融，万事 everything is good， 对 ，everything is good， everything is 开心的，祝福儿子生日快！哎，这个我懂啊。哎，这个不是啊，这不是诗里面的。Anyway，Thank you， 爸妈。哇，这里呢？牛年牛气冲五洲，那这是我爸写的吧？牛年牛气冲五洲，就是，顺着这个，今年是牛年，然后顺着这个气，你可以很霸气的。飞到各地，就扩散到各地，是吧？好，咱们别纠结，还有三句啊。这个叫什么？鸿吗？鸿湖，鸿湖，展翅壮志愁，就是这个的第一句的意思吧？差不多。嗯，差不多。好，谢谢妈，谢谢爸。春满甘坤，乾坤。春满乾坤，这钱呢、啊？这不是干呢、啊？乾隆的钱。好，爸妈，你是我好不容易最近听到人家说，哎，你普通话进步了，你又打回原形。Sorry， 再来一次、啊。春满乾坤，
满堂福。OK， 富福，福禄寿康，寿康乐。哎，这个是最后的一句是吧？对对对。啊，谢谢爸妈。还有妈妈的礼物啊，妈妈也哦，妈妈的礼物吗？对对对，是的，是的。还行。Oh my god！ 谢谢，真的，太破费了。爸妈礼物，对。你们哎，停！你们猜一下 ，This is a gift from my mom。엄마주신선물이야이게뭔지맞춰봐요잠깐만 hint hint， 给你一个提示，听到吗？你们听到吗？Best gift. 妈妈爸爸给我的 ，Thank you. 可以动，他的脖子可以动。嗯，Thank you。为什么我喜欢八十光年？我跟你们说一下，因为我小时候看 Toy Story 的时候。因为那时候啊，其实我就会觉得他特别全能，然后特别有实力，然后他又能飞，又能射，又能就是那种射光，然后打倒敌人，我就觉得很喜欢。然后呢，其实我喜欢的那个点在于，我也很喜欢钢铁侠，因为是你能 get 到他们两个那个有一点点的共同点吧，对吧？但是当时呢，钢铁侠电影还没有出。所以我第一个偶像就是八十光年。又是这个，这个等会儿，哎，一样的，不是不一样的吧？哇，我爸妈真的很懂我。啊，他可以这样，你可以就不同的 pose， 你看，他可以这样飞着，又可以站着，不同的 pose 啊。这个谁比较高一点？这个比较高吧？对，对吧？你想知道这是妈买的还是爸买的？两个买，不，一起买，有一。我知道，我想选这个是爸爸买的还是妈妈买，因为有一点不一样。我猜一下，这是妈妈买的。没有人知道吗？对，是爸爸的。大的是妈妈，是的，是妈妈的。大的是爸爸买的。妈妈买的，你猜对了。猜对了。因为这个更，就是他很知道我很喜欢这种，就是这种 different 不同的 pose。爸就是直男嘛。就是，哎，就八十光年，就 you know， 那就买了八十块。Thank you， 谢谢。Thank you， 我会放在我家的。Thank you so much。
My mom and my dad bought me Buzz Lightyear. Thank you. 哦，这是什么？这是你们给我的吗？不是。感谢你们。是啊，哎，这个谢谢爸爸妈妈，谢谢，谢谢，哦，哇，这个，没事，我来，感谢，哇哦，这是你们。买的也是昨天的那个惊喜派对里面的那个吗？不是啊，不是吗？一个设计，但是不啊，一个设计，但是不一样。你们太破费了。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Jackson, Happy birthday to you。没有蜡烛呗，在前面，在前面啊，在前面，在你的那个往左边啊，有蜡烛，往前走。哦，有呗，许愿。这个可以吃吗？可以。是啊。对。直接吃。啊？直接吃。啊？直接吃。直接吃。Thank you guys for being here for my birthday. 여러분감사해요저와함께저의생일같이보내주셔서 Thank you guys. 앞으로도잘부탁드리겠습니다往后也多多指教From now on, 多多指教。Stay tuned. This year is going to be a team win year. 今年会是一个 team win 的一年。Yeah, so
我们一起努力吧 ，Let's make history together, OK？ For you guys, 给你们 ，to you guys, 여러분한테 ，拜拜。